这美台风对我们嘉兴的影响已经逐渐减弱了。现在此刻的嘉兴，东南风7级，气温32度。在小区内外拍了一下大风的景象，风力很大，我远远地站在岸上拍摄，确保安全是第一位的。我的朋友，祝你们周末愉快，请听大风歌。掬一杯天上的水，照着明月，人世间晃呀晃。爱恨不过是一瞬间，红尘里飘摇。掬一杯天上的水，照了明月，人世间望呀望。爱恨重复过千百遍，红尘里飘摇。